这是深州市一个普通的农村，窦王庄村。清乾隆年间，这里出了一个武术大师，自此中华武林多了一棵参天大树。这位武术大师叫李老能。李老能，名能，字能然，号飞羽，人送尊号老能先生。他酷爱武术，37岁时到山西拜师，后在太谷、深州等地传艺，晚年回归故里，创编了形意拳。李老能武功精绝，人称神拳。著名武术大师孙禄堂在其所著《拳艺述真》中有这样一个故事，说深州有个武进士和李老能是朋友。一天，两个人在屋里聊天，那进士想试探李老能的武功，趁他不备，突然从背后出手，想把他举起，没想手刚伸出，那进士的身子却腾空斜上，脑袋钻入顶棚，于是怀疑李老能有邪术。李老能告诉他，这不是邪术，是形意拳的上乘神化之功。书中说，时人遂称先生曰：“神拳李能然。”形意拳是根据古代的阴阳五行学说原理，吸取了12种动物的特长和技能编成的，远取诸物，近取诸身，显形与外者为形，隐藏与内者为意，内外相合，形与意配。在中华武术的百花园中，形意拳有鲜明的特色。从外形看，其招式朴实、简洁、紧凑、明快，非常适于技击。形意拳要求起攥、落翻，起如钢挫，落如钩杆，把把应捉，步步击形，以精、气、神、意打人，出手成势，势无空回，出动入动，紧随身，似直非直，似曲非曲，曲则有力，直则无反。形意拳看正似邪，看邪似正，曲中求直，直中求曲。形意拳练的是松节强筋，从直中求，但处处直中有圆弧线，分阴阳刚柔。形意拳的意志意念，意念不是去想，像画家即兴作画，不用考虑构图用墨，下笔便盎然成句。想或思考是理性的，意是灵感，是感性的。形意拳讲上虚下实，上身永远松快着，功夫隐藏在下身，因为上身如天，下身如地，符合自然规律。所以形意拳没有蹿蹦跳跃的花哨动作，要求打拳如离地，脚像离地一样擦地而行，这样身形能灵活变化，因为脚心含着，同时又能练就翻土一样的自下而上的劲。练形意拳要内柔而外刚，练劲不练力，而要做到这一点，最好的办法就是站桩。形意拳的基本桩法是三才桩。三才指天地人，三才桩也称三体式。三体也指人的头、手、脚。练习站桩要前虚后实，
前脚顺直，承担身体三分的重量，前手微微弯曲，伸在胸前，后手掌心向下，大指尖抵着肚脐，手掌心咬空含着，像抓皮球，眼睛看着前手的食指尖，身体似正非正，似斜非斜。站桩时要提肛沉气，舌顶上颚，浑身放松，心里空空静静，物我两忘。站桩的要领是学虫子，冬天虫子钻到地里入眠了，等春天一到马上焕发了生机，站桩就是要站出这份生机和活力。万法出自三体式，形意拳的功夫出在桩里。形意拳的母拳是五行拳，分别是劈拳、崩拳、钻拳、炮拳、横拳，外对金木水火土五行，内对人体五脏心、肝、脾、肺、肾。这是劈拳，劈拳像是斧子劈东西，所以说其形像斧，在用的时候又有斧刃和斧锤两种方法，斧刃是劈，以掌为拳，斧锤是砸，以拳为拳，口诀是前手牵拳竖顶立，后手去意斧劈山，在人体局肺沉气而发，有如沉雷鸣。崩拳出拳要快要急，像连珠剑发，所以说其形像剑。练习崩拳，两肩要一出一入，阴阳互换，同时要肘与肋相磨，两手相磨，两个膝盖挤着，但腿根里要夹着活饰，以便随转换方向和劲力。口诀是身似弯弓，手似剑，拳打似剑穿，在人体居肝，主掌筋力。这是钻拳，练习和运用钻拳仍离不开一个快字，起劲要快，近身要快，出拳要快，脚踏要快，迅雷不及掩耳，所以说钻拳像电。钻有两个含义，一是钻，像水一样无孔不入；二是钻，像是钻头，有很强的穿透力。钻拳的步伐十分奇妙，不直来直去，是螺旋前进，进一大步退一小步。口诀是前手钻拳顶竖进，后拳打去似浪潮，在人体居肾，久练可长肾气提升。炮拳猛烈，似炮弹出膛突然爆发，所以说炮拳像炮。炮拳是前手架在眉前，后手从面门打过去，攻敌人的面门，取开炮的意象，前手为炮架，后手为炮弹。口诀是两手双牵肋下出，牵拳好似炮出弹，在人体居心，可提炼心智，果敢勇气，主要联系开合之力。横拳的劲重在弹，也就是抖，极刚冷脆，所以说其形像弹。练习和运用横拳要有滚劲、摆劲和弹抖的劲。滚是滚钻，手滚钻着出入，身子滚钻着进退。摆是摆拨，像鲤鱼摆尾，像蛇形拨草。弹抖就是极刚冷脆。横拳的步伐也很奇妙，是斜着进一小步，横着退一大步，像蛇一样，所以有人说横拳一动就是蛇形。口诀是前手横顶腰拧动，后手打去似弹弹，在人体居脾，闻运化之功。五行拳可以单练，也可以合在一起练，合在一起叫五行连环拳。李老能的弟子著名武术大师郭云深
就是以半步崩拳打遍天下闻名武林的。郭云深做过清光绪皇帝的父亲醇亲王奕桓的武术教师，传的就是半步崩拳。除五行拳外，形意拳还有根据动物身体特征编的十二形意和其他套路。形意十二形拳是模拟十二种动物在生活形态和搏斗的特长而组成的形意传统套路，把十二种动物的特点及形象融入武技中，仿奇形奇意而入攻防拳技之中，既是精妙的攻防，又是练身的良好方法。虎形，虎形者有伏虎离穴之势，而又有扑食之勇。蛇形，身体玲珑，动作活泼，身形有拨草之能。熊形，熊形最具威严，有数象之力，其物外阴而内刚。胎形，其本性有数尾上升，超达云际之势，下落两掌有倒物之形。十二形还包括龙、猴、马、驼、鸡、雁、鹞、鹰。相对于五行拳练习，十二行拳又增加了许多手法、身法、腿法和步法，形象丰富，劲力全面，能够改善身体素质，提高攻防实战能力。在技击中，形意拳讲究的是贴身打人，分为上中下三路同时出击，无论是身形还是手法，防止硬碰硬，通过旋转化解对方力量，在防守的同时进行进攻。形意拳不仅是练拳，在武术器械的应用上也十分广泛。盘龙剑、子午剑、进步六剑、形意五行剑、五行刀、形意大刀、形意六合枪、短棍、鞭杆等等，都是出神入化，融合了形意拳理精华。过去有个误区，只要一谈到形意拳，一些人便把其和技击、刚猛联系在一起。其实，形意拳还有养生功能，以运动养生是中国人的智慧。形意拳养生的哲理内涵非常丰厚，其内在的功修锻炼及呼吸吐纳之功，为我们人类的益寿延年提供了优秀的方法与法则。比如站桩，要求心定神宁，浑身放松，物我两忘，把人和天地融合在一起。站桩不但能练形意拳所特有的明劲、暗劲和化劲，而且能使人的脑中枢神经、性腺和肾得到调节和滋养，久站则内气充盈，百病不生。劈拳的动作是胳膊的一起一伏，一探一回，对肺有直接作用，所以劈拳养肺。崩拳的动作是左脚在前，右脚在后，杆在人体的右侧，出右手拳时身体左拧，挤压肝部，
出左手拳时身体转回，肝部得以放松，如此一张一弛反复不断，肝脏得到了锻炼，所以绷拳养肝。攥拳的动作是前手伸出，后手锥子一样跟进，两腿螺旋前进，这时必然会前因后缩，股道内提，尾闾回收，向后逼肾，迸发出后两肾放松，回归原位，这样一松一紧，一虚一实，肾部得到了锻炼，所以攥拳养肾。另外泡拳养心，横拳养脾，也是同样的道理。无论是站桩或练拳，身体都要放松，不用着力，就像写字，过去练书法要开腕，或转空水缸，或者研墨，让手腕灵活，因为书法的精妙在于转折，入锋收锋，提顿按捺，手腕不灵，用笨力气，写出的字一定呆板僵硬。练拳也是这样，如用着力，则气血难以流通，经络不能舒畅，对身体造成伤害。练形意拳要虚胸实腹，气沉，千万不要挺胸拔腹，挺胸则气涌，拔腹则气提，气逆上行，不能归于丹田，势必会上实下虚，重心上移，让人像无根之草，不能稳固站立。形意拳诞生在1850年前后，那时社会动荡，西方列强加快了侵略中国的步伐，国内盗贼蜂拥而生，李老能创编形意拳，就是为了让百姓强身健体，外御强虏，内防盗贼，因此可以说形意拳是爱国之拳。而当时的社会保守封闭，李老能创编形意拳，也是为了挑战传统，使武术回归社会，回归百姓，因此又可以说形意拳是创新之拳，为民之拳。形意拳脱胎于心意六合，由李老能创编百余年，传承至今，代代有名人，深受广大武术爱好者的喜爱。通过历代名师的弘扬与发展，形意拳形成风格不同的多个流派，成为当今四大经典名拳。形意拳讲外形内意，心意成于内，肢体形于外，形意结合，这一理论体现了老子万物负阴而抱阳，充气以为和的哲学思想。老子《道德经》中说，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形意拳的拳法结构处处贯穿着这一思想，这不是追求外在的形式，其内涵也是如此。无论三才桩、五行拳还是十二行拳，都是象其形，取其意，人以身形物之形，物之意以人意物之，因此练习形意拳就是学习天地化育万物之道。练习形意拳需做到六合，包括外三合、内三合，统称为六合。外三合，手与脚合，肘与膝合，肩与胯合；内三合，心与意合，意与气合，气与力合。追求中正和谐，圆者以应其外，方者以正其中。
形意拳是为百姓而编的，他一问世便受到广大武术爱好者的欢迎，这既得益于形意拳拳法的严谨和科学，更得益于李老能的开放和包容。在河北和山西两省教了众多的徒弟，他的儿子李太和长期在山西做护院教师并教拳，他的弟子刘其兰在教拳的同时还在深州城内开了庆生镖局，他的弟子郭云深则把形意拳带进了亲王室。正是由于他们的努力，使形意拳在全国迅速传播和推广。到清末民初，形意拳发展到鼎盛时期，形意拳在我国近代史为了弘扬民族精神、抗击侵略立下不朽的功勋。1900年，为抗击入侵的八国联军，刘其兰的弟子李存义带领义和团血战天津老龙头火车站，轰动全国。为洗刷东亚病夫的耻辱，孙中山提出强国强种尚武精神。1912年，李存义创办了天津中华武师会，建立了中国第一家传授形意拳的武术学校。1918年，李存义带领武师会学员韩慕霞到北京，打败了享有世界第一大力士美名的俄国力士康泰尔。京津各大报纸对这件事都做了报道。在这期间，刘其兰之子刘文华先后在天津北洋政法学堂、北京清华学堂教授形意拳，李老能之孙李文喜和李喜顺也分别在老家和山西教拳。郭云深的再传弟子孙禄堂更是成为一代武林大师，被称为武圣。民国时有一本《国术名人录》，书中收录了全国108位武术名人，其中形意拳的弟子就有23位。改革开放后，形意拳焕发了青春，深州市成立了李老能形意拳研究会。深州市委市政府在1995年和1997年连续举办了2届国际形意拳交流大会，以后又多次举办研讨会和各种活动，并先后组团到加拿大、阿塞拜疆等国进行武术交流。俄罗斯、法国、日本、香港等国家和地区的武术爱好者也多次到深州寻根拜祖，扩大了形意拳在海内外的影响。2008年，形意拳被定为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形意拳大师张玉林先生被评为国家级传承人。多年来他精心研究，教徒授业，为形意拳的发展和传承做出了突出贡献。为了传承好、保护好这一珍贵的拳种，深州市成立了武术学校，组织编写了《深州形意拳》一书，在市职教中心和旧州中学建立了教学基地和培育中心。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部门还决定在李老能的家乡建设墓地，并计划建设形意拳文化园和碑林，使形意拳这棵武林大树枝繁叶茂，长青不老。